导师献花。好，谢谢呢班导师的一席叮咛祝福的话。好，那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也请我们幼稚园毕业班的导师3位导师也一同前来，好不好？来接受我们小朋友的献花。幼稚园幼儿园的班导师，好，3位。好，3位，请到前面。然后那个，我们不是有准备学校的3束花吗？那一豪也是一起前来，我们学校不是有那个。好，我们学校准备的花卉了。好，然后那个。幼儿园老师3位，好，我们请那个雅娜还有如晴还有新慧三位小朋友来做幼稚园代表，请献给我们3位幼儿园的老师雅娜献给那个主任那个请主任到前面来，对，好，如晴给燕玲老师雅娜给美柔主任，然后新慧。献给我们的那个曾老师好，那请3位小朋友也一起来拍照好，那校长是那园长好，也谢谢家长们准备的这个鲜花，感谢。好，我们合在一起好吗？我们先合照，跟老师拍照，快点。我们心也在一起，我们一起来拍照。有的老师请再靠拢一点。来，校长请再靠拢一点。好，非常要珍惜。看这边哦。最后一张是一起合照。OK。好，再次感谢我们幼儿园的3位老师，也谢谢我们献花的代表小朋友代表。行珍重再见礼。好，在校生听口令，请起立。好，毕业生。我们国小跟幼稚园的毕业生、幼儿园的毕业生，听口令，请起立。毕业生，请向后转。行珍重再见礼，敬礼。珍重再见。毕业生，请向后转。在校生，请坐下。唱毕业歌。毕业不是结束，而是另一个开始。用歌声为自己祝福吧。带来这首《不想说再见》。离别的钟声忽然变得在晃，回头看过往，一整面要应付，直到你对我
回首，我才发现要结束。时间的脚步怎么都挡不住，不想唱完这首歌当作结束，在一起的幸福，让我将你的脸记得生疏，回忆的蓝图。不想唱完这首歌我也留书，不想走了泪珠，让我牵你的手走到远处，下一步认真演出。好，毕业班小朋友，请再用力唱你的最后一首歌，好不好？我们真的，我们真的没有机会再听你们唱歌了，我们真的很珍惜。直到你对我挥手，我才发现要结束。时间的脚步怎么都挡不住。不想唱完这首歌当作结束，在一起的幸福，让我将你的脸记在深处，回忆的蓝图。唱完这首歌我也留书，不想走的泪珠，让我牵你的手走到远处，下一步认真演出。为了梦想而飞，离开了太远，未来还有谁能够记得属于我们的画面？不想唱完这首歌当作结束，在一起的幸福，让我将你的脸记在深处，回忆的蓝图。不想唱完这首歌我也留书，不想走的泪珠，让我牵你的手走到远处，下一步。不想唱完这首歌当作结束，在一起的幸福，让我将你的脸记在深处，回忆的蓝图。不想唱完这首歌我也留书，不想走的泪珠，让我牵你的手走到远处，下一步认真演出。让我牵你的手走到远处，下一步认真演出。请谢师礼。我们这时候邀请所有桃山国小的所有教职员工，请到前台来，我们接受我们毕业生的祝福啊，跟深深的敬礼啊。好，那跟各位家长报告，就是我们在这边呢，真的要感谢我们这一批所有的教职员工，因为很多我们的老师们就是另有蓝图了哈，他们有的已经要调校，那也有的是代课老师，他们也要未来怎么样也不知道。就是说但是他们在桃山努力奉献了努力耕耘这一块这个学员呢，我们大家都有看到，因为我们今年的小朋友创造了很多美好的这个成绩。那我们在这边呢也请那个会长呢来代表
家长们的部分来献上鲜花来致意哈。好，接近尾声了哈，小朋友你们真的很棒，哭没关系，尽量哭，因为这6年很珍贵也好好谢谢现在的师长了哈，我来谢谢那个他们帮我们来拉可以干得这么好的哈，谢谢他们，希望未来大家继续努力，谢谢。好，那会长在这个时候要献上献花给我们的。我们这6年甲班的家长哈，有一点小心意要给家长了哈。那我们各自准备好到我们的对象冲刺。谢谢校长，然后主任，还有班老师、班导师啊，谢谢。好，在校生我们也是致上那个用掌声来献花。好，谢谢我们很多默默耕耘的老师们，因为你们的耕耘，让我们桃山这块园地发光发亮，真的感谢。不管你们到哪一个学校去服务，我们一日为桃山，终身为桃山的良友跟良知，感谢你们。好，小朋友听口令，向师长请谢师礼，敬礼。好，感谢。李晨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用掌声再来欢送我们的6年级的毕业生。那也请毕业生一一的跟我们的师长握手，接受老师们的拥抱了哈。欢迎辛苦，谢谢。好，我们来欢送我们的小朋友哈，先跟校长、老师们来那个接受牵手。好，最后到尾声了哈。那我们那个会后有那个学生谢师宴哈，家长们。还有小朋友，还有老师们，我们在那个停车场那边有准备餐点哦，我们的谢师宴，谢谢。好，毕业生，我们再用你的掌声来祝福我们的毕业生了哈，因为5年级的小朋友再用掌声来欢送我们的毕业班。锯齿我忘了。还是
有哭吗？有哭。不要哭。没有哭。还有流一滴呢。流一滴。6，知道升6，文迪。天人，对不起。大幕，你们知道，我认识你。对，今天刚好有空。老师毕业，你毕业了。然后这是我们同学。这是你的同学。对。就交大3组的。不要留那么长。这个也很长啊。很好笑哎。你好，美女大青鸟。你好，去哪里旅游啊？你好帅哦！喂，你好帅哦，猪棒哦！喂，猪棒哦，你好帅。你看，借我拍呀！那个是父亲节，他是去台湾的。哎，不见。他们在结婚。
拍你的手。我跟他一起拍。这是谁？只想你。哎呀，等下就被打了，太慢了，哦呀！还有估计。好了，请不上镜头。这样子的，我要再。在这里签名。可以先尝试。现在给你。好啊。动。先不要查，我在玩。我要拿东西。我要去尿尿，我从刚才想尿了。然后。我请3个假期。陈曦借我一下。借你什么？笔。笔不在这边。这个卷。我要去上厕所，拜拜。我说要去吃饭嘛。打破。签名啊，笔啊。第一次到了。我也帮我签陈曦。给我啊。来。签名。打破。喂，啥签名快？哇，你们自己包来吃。要吃巧克力。没有巧克力。别乱走。
你们自己来。